覺得轉身漂亮。老外被擊倒後不服邱建良，張口就罵，邱建良徹底被激怒，把對手打飛出擂台，多次幹趴在地，打得對手心服口服。我的拳头專打中國人。我们有請本场比賽紅方2014年 WRF 65公斤級洲際金腰帶，14年、15年泰國 S1 世界級金腰帶，16年 WRF 67公斤級世界功夫王者，2017年 GOH 羽量級初代世界级金腰帶，目前世界排名第1，有請邱建良。好，觀眾朋友們，視頻當中正在出場的選手便是中國坦克邱建良。那相信對於邱建良，觀眾朋友們肯定是不陌生了。他技術全面，拳腿快如閃電，而且擁有着極高的拳商啊！他可以說是我們中國拳擊界學歷最高的。當然，我認為這個拳商啊也是最高的。擂台上靈活多變，可以隨時改變戰術，讓無數對手呢是摸不着頭腦啊，根本是摸不透邱建良。而邱建良的拿手好戲，相信觀眾朋友們肯定不陌生了，那就是神龍擺尾。如今邱建良已經把這一招啊練到了爐火純青，巔峰造極，讓無數老外都拜倒在這一腿法之下。我們有請來自西班牙伊薩查迪。好，這場比賽邱建良的對手也是來者不善，他是一位來自於西班牙的鬥牛士伊薩查迪。好，這家伙身高180，臂展181啊，無論身高還是臂展，都比邱建良足足高上了10公分吶。這場比賽可以說是邱建良啊有史以來打到過身形差距觀眾朋友們最大的一場比賽了。好，我們注意看，雙方的比賽已經開始，紅方選手白色拳套邱建良，藍方選手黑色拳套啊，西班牙鬥牛士伊薩查迪。好漂亮，哇，這一下很漂亮啊！這就是邱建良拳商極高的一個表現。他觀察到伊薩查迪的這個身高偏高啊，所以說重心肯定是不穩的。先砍腿啊，先探一探對方的虛實。這拳商，非常高的一位選手。對，尤其是他在場上靈活的步伐，還有線路的轉變，讓很多的對手啊，真是非常的頭疼。也是讓人看到了他的這個。在這個多面發展和這個比賽當中的雄心啊，是這場比賽不止在身高上有差距，在體重上，邱建良今天也是跨量級挑戰這個伊薩查迪。邱建良的觀眾朋友們是一個非常喜歡突破自我、挑戰自我的這麼一個漢子，經常喜歡跨界打一些比賽，比如說跨界打拳擊啊，跨界打泰拳。啊，或者像現在一樣，這個跨級別打比賽。介紹到了伊薩查迪，他的身高是1.80米，臂展是1.82米，歷史戰績29戰27勝2負，27勝當中25次 KO。對，剛才實際上查迪是想要去摔邱建良，對，但是要摔邱建良可不容易啊，那可是。現場的觀眾又響起了熱情的為邱建良加油的聲音。哦，漂亮！好，看來今天邱建良很清楚，知道你啊大高個啊，你像個洗漱杆一樣，但是你的重心呢就是不穩。一掃腿已經是2次有效果了。這場比賽別看對方瘦，但是觀眾朋友們啊，他的 KO 率相當之高了。這場戰績29戰27勝，其中有25次 KO 率高達92.5%。哇，這個 KO 率簡直恐怖！邱建良不過才60%，然後擊的對方的要害。哦，邱建良，漂亮！後手直接打，轉身後身。好的，前手把對手打退了，跳膝。哇，直接把對手。對，這個觀眾朋友們，這還真是頭一次看到邱建良把對手啊扔出擂台，這個場面很少見。阿良之所以如此憤怒，是因為這個西班牙選手太過於猖獗啊。雖然對方表示說呢，邱建良，如果你想多活2年，那你就趕緊下跪投降啊，否則明年的今天啊就是你的忌日。這個伊薩查迪他是西班牙排名第1，也是一個無情的 KO 狂魔，人送外號鬥牛士。但是他的目標呢不止於西班牙第1啊，他想成為世界第1，所以說呢也是向邱建良發起了挑戰。好，接下來準備看一下雙方第2回合的精彩表現。第1回合毋庸置疑了，邱建良是順利拿下，但是第2回合不好說了。
因为双方已經熱身完畢，肯定會越打越精彩。而對於邱建良來說，其實這場比賽的備戰呢，後手漂亮，轉身後漂亮。哇，邱建良的這個轉身的回旋踢啊，是非常的炫酷。對，這個比賽其實看起來是非常賞心悅目的。一個呢，我們看到了伊薩，他是一個進攻火力非常足的。對，我們可以用。這邊剛才襲擊。邱建良這邊主動選擇纏鬥，應該是，被對手打得有些暈了。對。非常的危險啊，觀眾朋友們！就像剛剛開局被對手一個頂膝啊，現在頂的是有些頭腦發暈了。多虧邱建良的抗擊打能力還算到位，一定要小心，因為這個伊薩查迪呢，他是具備一擊必殺的能力。參考他的92%的 Q 率啊，邱建良今天無論如何呀，千萬要小心。建良在場上更像是一隻迅猛龍後手擺拳，兩種不同狀態的打法，讓我們來看一看。上面提醒不要纏抱，邱建良也要打得更警醒一些。對手剛才頂膝啊，威脅很大。漂亮，直接踢到了對手的支撐腳。因為邱建良一直是在換對手，從謝爾西到沙玉郎到最後的伊薩，所以說在這個時間當中，對於備戰來說，制定戰術是一個問題。但是對於邱建良來說，現在呢，在場上我們看到應對的方式還是非常的科學的。轉身漂亮！觀眾朋友們，邱建良的神龍擺尾果然是名不虛傳。但是剛剛這一腳踢完之後啊，我們看伊薩現在是有些不服，他在向裁判表示抗議啊，他說他不是被踢倒的啊，他是不小心滑倒的。他現在就是煮熟的鴨子，這個伊薩就剩嘴還是硬的。雙方的身高差距。哈哈，邱建良在對手伊薩的懷裡的時候呢，我們看小鳥依人啊。雙方的換拳，邱建良這一波換拳，邱建良是穩賺不賠啊。轉身，兩個人打得太漂亮了。邱建良今天是遇到了一個火力很猛的選手，所以他也把自己的火力完全發揮出來。哇，連續倒地多次，都是被踢了這個支撐腿。而且這一回合兩個人都非常樂意於用這種轉身的這種動作。從視覺畫面上，還是現場觀看上，都是非常有視覺衝擊力的。對，裁判再次提醒伊薩不要纏抱。實際上，伊薩呢這個選手也不想纏抱，他在以前的比賽啊，從來不纏抱別人，但今天沒辦法了，他打不過呀。面對邱建良這台坦克，他打不過，不摟抱沒辦法，不摟抱只能吃拳。好，第二回合比賽結束。那相較於第一回合來講啊，第二回合打得太精彩了，雙方真的是火力全開啊，從頭打到尾。好，這場比賽經歷了2回合的對決，接下來看一下雙方第3回合的生死較量。好，第3回合。邱建良直接掃中斷對手連續的左右擺拳。中掃。這張這個護頭的這一下還是非常的機敏，是防守報價非常的穩健。高掃，剛才是連續中掃之後啊，來欺騙一下對手，直接換了高掃。但是伊薩的防守也是很嚴謹。是。好，我們出去看現在伊薩的眼神和他的步伐。連續的左右開弓，能看得出來伊薩現在是非常的着急啊，他的確很着急，因為前2個回合都輸了。這一回合如果想贏的話，他打分都不行啊，必須要 KO 邱建良。但是我覺得想要 KO 坦克邱建良啊，觀眾朋友們還不如買一張彩票來的實在。對，不要纏抱。後手，高掃，將擦過，漂亮！左右兩邊開弓的高掃，打身體，連續的打佛上勾，伊薩提膝。邱建良跳膝擠到了繩橋，連續輸出。哇，伊薩還沒有從這個神圈出來，所以說你也不用覺得伊薩狼狽，因為他面對的是誰呢？是世界第一邱建良。對，儘管邱建良不在自己熟悉的這個體重級別，但是依舊打得非常的有霸氣。剛才上勾打中，伊薩眼神一度有所渙散。是，
明明这一回合觀眾朋友們想翻盤的是伊薩，結果反倒是邱建良啊，越戰越勇，越打越猛。而且邱建良的體能啊是真好啊，觀眾朋友們，好漂亮，又是小腿。實際上邱建良我覺得今天啊第一掃都踢少了，多踢一踢，這個伊薩可能在第二回合站不起來了。我們現在看這個伊薩的移動能力，走路有些發晃。哇，直接擊倒了，直接擊倒了，是一個前手的平勾。我們看腳下已經發軟了，站立，好勉強站起來，繼續。邱建良應該不會放過這個機會，把對手擠到了繩腳邊。好的，還在我們猛攻，連續的前比賽要反擊，否則裁判會叫停比賽的。現場的觀眾朋友已經沸騰了。哇，伊薩這個頑強的支撐能力啊！之前我們說他是4人賽之王，這場比賽果然看出了他這個非常頑強的這種對抗的精神。再來踢支撐腿，後手，又一次被擊倒。裁判覺得這是被推倒的，所以沒有讀秒。是，但是伊薩你看起來就是因為他的這個前腿啊，被連續的這個擊打之後，顯得非常的難以支撐。26。2號裁判員30比26，3號裁判員30比26，比賽結果紅方勝。好，觀眾朋友們沒有懸念，讓我們恭喜邱建良。那同時非常感謝屏幕前您的收看與支持。好了，觀眾朋友們，咱們下期視頻不見不散。這一次的比賽真的是非常艱辛。我們出國比賽可能只能盡量來適應國外的這個國外的規則，國外的 special 規則。以後出國比賽的這些師弟們，希望你們一定要好好保護好自己。邱建良衝過去了，壓過來，漂亮！哎呀，這一下應該怎麼樣？好，不會放過這個機會，繼續擊倒，漂亮。有人說這場比賽邱建良遭遇了黑哨，也有人說邱建良遭到了威脅。比賽中打得老外呲牙咧嘴，多次擊倒在地，不料比賽結果卻令人大跌眼鏡。現場裁判竟然給到平局。面對如此不公平的結果，邱建良被迫無奈，只能強行加賽一場。這場比賽之所以如此不公平，正是因為邱建良的對手來者不善。沒有錯，觀眾朋友們，他正是眼前的埃及王子艾哈邁德·伊斯梅爾。他的身份不簡單，他是埃及的皇室王子，有身份有背景，重點是，觀眾朋友們，他很有錢吶。在賽後我們才得知啊，這個家伙在賽前是買通了現場的裁判啊，買通了所有的打分人員啊，今天就是要戰勝邱建良，一戰成名。好，注意看紅色拳套黑色戰袍，便是中國坦克邱建良。這場比賽邱建良來到了埃及客場作戰啊，黑色拳套便是埃及的小王子艾哈邁德。哦，這家伙長得很老啊，他才21歲，哈哈。我說句實話，你說他這個51歲，我覺得都行啊。滿臉的鬍子看起來非常的老啊，再看邱建良就年輕不少了。好漂亮，哦呦，高掃上頭。雖然說邱建良今天是客場作戰，但是表現的依舊是非常的強勢。但是呢，我覺得這個能給對方心理上造成一個巨大的特別大的影響，就是有一種冷不防被對方的這個突施冷箭給打了這麼一下。沒錯。就是對對方心理建設是一個打擊。再次找節奏，邱建良的洞察力和場上的全商是很高的，对，非常。我覺得這也是他一直以來賴以生存的一個最重要的殺手鐧。是啊，其實從在這個級別，邱建良的身體素質包括身材都不是最出眾。對。這場比賽的確，邱建良在身高、臂展和體重上啊都是非常的吃虧。好，注意看麥哈邁德還是很敢打。看來邱建良剛剛的神龍擺尾啊，並沒有踢服對手。對方呢是不僅沒踢服，哈哈，還模仿邱建良。對方面对邱建良啊没有任何畏懼，一方面可能是對方膽子比較大，而另一方面啊是他比較有底氣啊，因為錢都花了，哈哈，上下打點啊也都打點完了。所以說這個麥哈邁德現在是胸有成竹。所以說你預看的是這個拳怕少壯嘛，那他的這個肌肉力量啊、反應速度啊，這個一定是在一個這個相對很好的一個狀態。榮耀的這幾位明星選手，邱建良更多的是用對方的
心理去壓制对方。对，魏睿更多的是用这个场上的这个腿法的控制范围，我们说的扇形进攻。对，铁云华更多的是用自己的实体身体去物理挤压对方。对，然后邓哲奇呢，更多选择是直线的压制。好，第一回合比赛结束，邱建良的表现呢还是非常的不错。虽然说客场作战，但是表现呢依旧是非常的强势啊。只不过呢，对方在身高和臂展上以及体型上的优勢啊太大了。包括我们看上半身啊，对方的这个肌肉也很扎实啊，爆发力极强。好，接下来看一下双方第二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我们来看一下邱建良在战術上啊是否会做出調整啊？是硬碰硬呢，還是說啊打游走戰術？剛才這個伊斯梅爾是選擇了直接蹦起來啊，在空中出拳啊，這個非常規性的進攻方式。這也邱建良直接跳起來，但是對方是低了一下頭，邱建良是扶住了繩圈，把對方壓倒。但是其實這個真的就說實話，這個擂台啊。我覺得還是在有待完善一些，這個外面留的這個空間確實有點太窄了，有一點危險。左右的移動，兩個人的這個反應都非常快。本次來到埃及的選手的爆發力還是都非常不錯。對，這個我們在進入營地以後，因為我們進入這個空軍的住所以後呢，是不太能到處參觀的，我們也並不知道這些選手的訓練的過程。我們現在來看邱建良呢，在局面上的確是稍微啊有些打不開局面。我們看對方這個埃及選手把距離把控的也是相對較遠，那這個距離是他能夠打到邱建良，而邱建良很難碰到他，因為在臂展上還是這個埃及王子啊更有優勢。哦，小心！孤頭頂膝，這個應該是不允許的呀。但是裁判並沒有給到稍微的口頭警告，意思一下子。反正這就是意思一下啊，完全沒有說很強硬的告訴對手啊，說你犯規了。成熟的這種格鬥體系的這種，一旦進入這種相對發揮比較自由的，甚至說有一些小小的技術空檔這樣的風格，我們反而不適應。對。因為他如果有空檔啊，他相對於證明另外的其他的這個在長處方面，他必須要再更加的加大。對，或者在這些空檔上加上一些非常規的動作。對。哎呦，這個大家小心啊！這種連續的擺拳加掃踢，這個就想想，這個你不低頭啊，你也不按套路出牌啊。好，雙方第二回合還有最後不到20秒鐘的時間了，但是邱建良依舊是在找機會，因為對方啊這名選手的打法風格比較怪異啊，招式也很怪。哎呦，小心！哦，這下應該不是讀秒，邱建良意思地板比較滑。哦，扭兩下屁股告訴裁判我沒事兒，還好啊。如果這是一次讀秒的話，那麼將對本場比賽的走向和結局啊，有可能會發生轉變。好，不要少說，看下雙方選手第3回合的精彩表現。對，拿下世界第1啊！這每把都是梭哈。擺拳，哇！騰空的轉身後擺腿，這個真是幸虧是躲過去了啊。很多都得益於邱建良的這個辛苦的訓練啊，他有些下意識的動作幫助自己保護了自己。再掄，哦，中一腳，這一腳擋住了。最後一個回合，我們看邱建良明顯在進攻上加強了不少。那這和邱建良往日的戰術呢是完全不一樣的。往日邱建良的戰術是一般啊，是第2個回合開始發力。而今天啊，留到了最後一個回合，漂亮！哈哈，這一下完全是對方啊，邱建良一個躲閃，讓對方找不着主心骨了。麥哈邁德現在對方的這個進攻啊，看起來已經沒有力氣了。好，站不穩了，漂亮！這一下，這一下怎麼還沒有給到讀秒？
前面的2回合，這個麥哈迈德多次的推法進攻啊，各種招式，還有大擺拳啊，導致他現在的體能消耗啊非常大。所以現在看這個麥哈邁德沒勁兒了，整個人呢軟綿綿，你看，哎呦，哎呦，太軟了，觀眾朋友們，像根麵條一樣。反應，但這是很危險的。邱建良的終結能力也是非常不錯的。雖然他並不是以重擊著稱的選手。對，而且最後這一回合这打的確實是有點亂啊。你說前裁判直接讀秒了。哦，這下是給讀秒了。前2個回合其實伊斯梅爾，尤其第1回合，我覺得打的還是非常不錯，还是不錯的。邱建良再次衝過來，拉踹。2次、3次上勾頂膝，你看、這個把身體重量都拋出去，全掄出去了啊！好，第3回合馬上結束，對方現在腿下已經是軟綿綿，像采棉花一樣。啊，邱建良的話也是一波接一波的連續猛攻，哎呦，又一次。這一回合對方擊倒了幾次，觀眾朋友們，不知道你數沒數？啊，光是滑倒好像就5、6次了啊！哈哈，好，看一下最終的評判結果。这他幹嘛？加10一回合嗎？看樣子應該是這樣。我的天！我認為最後一回合一定是10比8，就算第1回合是10比9，那第2回合也是10比9，雙方才會平局。但是對方的主場。我們還是再看第4回合吧，畢竟好的比賽我們是不嫌回合多的。對，好，觀眾朋友們，對方動用了超能力啊，加賽一局。正常道理來講啊，對方的這個分兒肯定是沒有邱建良高的，但是裁判說了啊，說他擊倒了邱建良1次，這1次頂10次啊，哈哈，所以說強行給了對手一個機會。但是我認為呢，邱建良的脾氣很好啊，但是你不要惹怒他，你惹怒了那就不好意思啊。邱建良有些急了，我的心態有些焦躁。對，還是這個情緒啊，有一些受影響。沒錯，這個摔法是沒意義的，無論對誰來說都是一樣。後手掄，再次選擇移動，邱建良繩腳。哎呦呵！對方做了一個下箍頸的這樣一個動作，而且持續了比較長的一段時間。啊，裁判警告了。對，這也能看出來，伊斯梅爾確實也沒有太好的這個辦法了。邱建良的那次打後腦也沒有必要。後手拳，後手擺拳，再掄，這有點像這個複製對手啊，這個以彼之道還彼之身。對，後手2次，轉身後擺沒打到。這個伊斯梅爾在第3回合就不停的使用這樣的動作。對，這個已經開始跑着打了，伊斯梅爾。感覺他可能沒有做好這個4回合的準備。對，你看這幾下都是又再次倒地，裁判直接讀秒了。因為太消極了嗎？我剛才並沒有看到進攻。我是認為他這個整個把身體掄出去之後，然後順勢倒地啊，可能有借這個機會喘息的這個是一個非常明顯的喘息的緩解的這個小伎倆吧。邱建良衝過去了，壓過來，挑釁！哎呀，這一下應該讀秒。前幾個回合可能在分數上和場面上有所質疑，但這一回合，觀眾朋友們，哈哈，對方想作弊不可能了，因為這個麥哈邁德被邱建良反覆擊倒啊，反覆，哎呦，對方哈哈，就是自己把自己玩倒了啊。好，裁判又給到一次讀秒，因為對方呢，這明顯是故意的，你看躺在地上休息一會兒。哦，看情況給裁判的錢可能不是很多啊，哈哈，沒有給到位。哎呦，這真是強弩之末了，很典型的這個動作啊。
好，那經歷一回合的加時，這一次我覺得毫無懸念了啊！邱建良呢也是穩穩的拿下了比賽的勝利，讓我們恭喜邱建良。雖然說受了委屈，但是最終呢是打回來了，讓我們再次恭喜邱建良。同時也非常感謝屏幕前您的收看與支持，咱們下期視頻再見。上勾，哇，漂亮！放了，5秒了，小跟非常的漂亮，再看一下轉身，太陽穴啊！他是中國數一數二的搏擊高手，他就是邱建良。邱建良將自由搏擊和傳統武術相結合，形成了獨特的實戰打法。而且邱建良憑借強硬的拳腿功夫，擊敗了無數外國高手。招牌動作神龍擺尾更是用得出神入化，讓很多對手痛苦不堪。在自由搏擊領域登頂世界第一之後，邱建良為了讓自己變得更加全面，變得更強，開始嘗試跨界打拳擊。然而跨界的第一場比賽竟然就挑了一個硬骨頭，他就是泰国拳王納榮邦辰。他應該不會放過這個機會，繼續擊倒。这个格斗术是，所以说对于两位选手來說呢，其實場上都需要適應。剛才呢，這個我們的主持人郭成東先生也說到了，納榮邦辰也得試一下這個六角形的場地到底是什麼樣的，這比較難把對方切在死角裡面。對，納榮邦辰是一個靠重擊啊，出拳密度也還可以的選手，是漂亮。那其實對於邱建良來說呢，他首先最需要適應的是規則，這個可能是他最大的一個需要適應的問題。我覺得這場比賽作為4回合，對於邱建良來說還是比較有優勢的一點。一旦拖到這個8回合之後，這個一漂亮，納榮邦辰有點站不住了，是有點懵。觀眾朋友們，這場比賽邱建良啊，的確是拿出了一個非常高的競技水平狀態。面對一個拳壇前輩啊，一個拳壇老將，絲毫不懼。而且我們看這個納榮邦辰啊，也是比較硬啊，不愧是泰國選手，打法風格就是步步緊逼啊，不想給邱建良的太多的一個移動空間。而且這個納榮邦辰，我們注意看他的防守很薄弱，基本上是把這個臉露出來。在賽前呢，邱建良說自己會擔心，兩個人如果對攻特別激烈的情況下，可能會出腿。對，我剛才也在想說，現在我其實最擔心的，我都替邱建良捏着一把汗，就害怕這個，就有時候這個本能啊，這個訓練習慣、應激反應會出現這樣的情況，害怕他出現違規動作。對，所以說我說對於邱建良來說，其他的我們都可以先放一邊，最重要的是這個規則。是規則，這是一訓練習慣的問題。沒錯。這個大家舉一個例子，尤其是戴眼鏡的朋友，你就知道。有時候你不戴眼鏡的時候，你也會去推眼鏡啊，不自覺的動作。好，雙方的比賽進入到第2個回合，看一下兩個人的精彩表現。那麼在第1個回合，邱建良的發揮呢還是不錯的啊。雖然說是跨界啊，第一次打拳擊，但是邱建良他的靈活步伐，再配上這種你看且戰且退、伺機而動的這種打法。
讓這個泰國選手納讓邦辰啊也是有一些摸不着頭腦。好，对方依舊是步步緊逼，但是他的這個腳步呢是有些跟不上邱建良的啊。我們看邱建良雙手舉高，有點打不退啊，哈哈，拳速很快啊，的確是快，但是打不动這個納讓邦辰啊。漂亮一个上勾，想要打普，邱建良躲过去了。纳让邦辰的拳法还是有这种典型的泰式拳手的这种风格，就重击更在意。而且其实对于这场比赛来说呢，邱建良在赛前也是做了很多的大量的工作。对，尤其是其实刚才我们就是一直在提到的，就是关于他的这个习慣的這個訓練。在平時訓練當中呢，已經就堅持，就堅決不用退。哎，我們看邱建良面對納讓邦辰啊，持續的一個壓制啊，依舊是穩度十足。完全你在邱建良的身上啊，看不到任何一絲一毫的這個慌張。而且我們注意看邱建良的反擊速度也很快啊！你看，哦呦，這個反擊速度太快了，哦，打退了。我們看納讓邦辰有些晃。這場比賽邱建良追求的就是速度，追求的就是點數。因為是第一次打拳擊，所以說呢，這個想要 KO 對手啊，這個幾乎不太可能了。點數判定的戰術完全沒問題。相對於納讓邦辰的沉穩，邱建良的這個突發的能力非常的好。這個還是要有賴於邱建良扎實的這個功底。哎，看他的角度的選擇，他的靈活的躲閃，快速的變現，以及敏捷的步伐，確實是非常優秀。是。但是納讓邦辰這個老將還是很不錯，雖然有2次被打的有一些搖晃，但是很快就找到了狀態，並且把狀態前壓。是，雖然說這個好漢不提當年勇，但是納讓邦辰在巔峰時期，在整個亞洲啊都是這個睥睨群雄的。好，上勾給打斷了一拳，是。好，那雙方的比賽進入到第3個回合了啊！今天的比賽總共是4個回合。作為4回合的比賽呢，一般來講啊，第3回合是最重要、最發力的一個點。那賽前呢，有很多人說啊，這個邱建良可能啊，連1回合都挺不過去。哈哈，這導致邱建良是很憤怒的。那今天也是憋着一股火和對方啊打到第3回合了。在場上我們看納讓邦辰確實整個的狀態也是相對來說對比較鬆弛，是很可怕。對這個呢，還是一個老將啊，他所抽前衝了啊，是，就是因為豐富的比賽經驗啊，這個來決定了場上的這種心態和狀態。打得多了，這種你要讓他抓到一個機會啊，他非常晃了，5秒了，5秒了。哎呦，觀眾朋友們，什麼情況？我們看納讓邦辰竟然被邱建良打到讀秒了，哇，這一幕真是有些不太敢相信啊！活上勾，哇，漂亮！又一次讀秒，因為是職業拳擊規則的話是沒有這個累計回合幾次的，是一直到拳手或者裁判認為無法比賽，是還要打。好，邱建良應該不會放過這個機會，繼續擊倒，漂亮！3回合。哇，觀眾朋友們，這場比賽真的是沒有想到，邱建良的首場跨界拳擊比賽啊，會打得這麼順利，會打得這麼的勇猛。3回合啊 ，KO 了對手，還不是點數判定啊 ，KO 了對方。而且我們打的可不是一般人啊，這可是一塊泰國的頂級拳王了啊！咱們恭喜邱建良，咱們下期視頻再見。